持续来到新闻大白话现场，我是主持人詹淑涵。首先来介绍我们的来宾，资深媒体人谢涵斌，涵斌哥。主持人好，大家好。再来是淡江战略所教授李大中老师。主持人好，大家好。退役少将厉正杰，厉将军。淑涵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当然呢，国际焦点呢持续要带大家来看到啊，所以我们今天呢，首先来看到的是中日之间的关系，现在呢越来越紧张，越来越紧绷了。大陆方面现在3招要来施压高市早苗的部分。他们认为高市早苗的无核三原则表态非常的模糊，提出了3个疑问来质问。好，第一就是日本政府是不是真的已经跟军方主义来这个划清界限？再来是不是真心要坚守专守防卫以及无核三原则？另外呢，再来就是日方是否会恪守和平的发展承诺？我们也一起来听一下。中方对日方近期的军事安全动向感到严重关切，日方是否真的已同军国主义划清界限？日本政府是否真心坚持专守防卫和无核三原则？日方是否还会恪守和平发展承诺？我们敦促日方深刻反省侵略历史，坚持走和平发展道路，停止为自身扩张军力寻找借口，以实际行动取信于亚洲邻国和国际社会。好，3个提问剑指日本。那我们也看到中国外交部发言人在 X 这个平台上头就发出了日英双语连3问。好，那现在呢，就是在质疑这是不是要重蹈军国主义的覆辙，以及呢，中国人民跟亚洲人民是不是整个又要再度跟他们为敌？再来是否呢，要来颠覆战后国际的一个秩序？好，外交部的大陆外交部发言人林健就表示，任何挑战中国人民底线的任何势力，阻挡中国统一大业，都是痴心妄想，而且是注定要失败的。好，我们看到了现在呢，微博热搜这边呢也看得出来，中日之间的关系非常的紧张。第一是提醒中国公民近期避免前往日本，再来百度这边呢提醒中国公民也是近期避免去日本，就是希望他们的人民不要再去日本啦，现在觉得很危险啦。那现在呢，高市的发言也还有这个斩首论哦，就引发了反华的情绪。大陆外交部就告诫民众了。那现在呢，我们看到呢，就是认为说，你如果到了这个日本去的话，你中国公民的话，其实身份上头是会有人身的安全风险的。那整个高市的言论引爆的就是所谓的外交紧张。那高市的台湾有事呢，引爆的这样的一个紧张。现在呢，大陆驻日本的大使就表示，你这个发言已经越过了红线。好，看到他说的这个是一个露骨的一个挑衅啊，严重破坏了中日的关系，所以中方强烈的抗议，绝对不会来容忍的。好，那再来看到呢，日本首相高市早苗的台湾有事发言被这个中国外交官呛说要斩首。好，那外务省呢就召见了大使，要进行抗议了。好，就是薛健呢在社群上头呛瞎呢，说要这个斩首高市的一个部分。那这样子的一个说法当然是语带威胁哦。所以贴文虽然已经删除了，但是呢，日本朝野一致认为这是一个极度失礼的一个状况哦。好，那我们再来看到《环球时报》的前总编辑胡锡进就说，如果日本敢驱逐中国的外交官，中国必然会报复。他还说高市早苗就是一个邪恶的巫婆，还成功点燃了中日民众新的仇恨爆发。那薛健当然他的这个斩首论持续在延烧下去。那现在自民党呢就是呼吁要拒绝出席大阪领事馆的一个活动。好，那我们再来看到共同社的这个部分呢，就说了现在联席会议之后就整理出一份意见书，要求呢党内相关人士避免出席这样子的一个活动。那日本呢现在照大陆的这个大使来抗议所谓的斩首论啊。那现在日本的外务大臣呢茂木敏充就说，存亡危机的事态的相关说明非常的明确，而且没有任何的一个国际法，没有任何违反国际法，所以所谓高市的台湾有事这样子的一个论述，他们是不会撤回的。好，我们看到中日现在真的是这个矛头呢互相的针对起来了。韩明哥，我们怎么看？我想高市早苗可能没有想到这次大陆的反应如此强烈，那他大概觉得说啊，这个不是安倍晋三过去早就讲过了，我只不过再讲一次而已。可是那是完全不一样，因为安倍晋三其实是卸任之后才讲，他没有在任的时候就讲。那你高市才刚上来，本来
大家觉得说，高市上台之后，他至少他自己也知道，他必须要就是稍微把他过去那种极右翼的这种言论收敛一点。可是没想到，在这样的一个场合里头，因为他是在国会里头直接讲了这个话，那这当然就触动了中国大陆的敏感神经。那中国大陆这次反应如此强烈，我个人认为是一方面，当然是严厉警告高市，叫他告诉他你已经跨过红线。这个台湾的问题是中国大陆的核心利益，你绝对不能碰触。你只要敢碰触，中国大陆一定会全力出击。那另外一方面，其实也是在告诉整个西方世界，就是这个问题是我们是不容讨论，你任何西方势力也不要想介入，来去这个影响整个中国大陆跟台湾之间的问题。所以我觉得它也有一点敲山震虎的作用。所以这一次显然薛健一开始我认为他那个言论，虽然可能是其实我个人认为他是已经知道中方这边要做出强烈表示，所以他一开始有这斩首的言论。可是那个言论确实以身为一个外交官来讲也太过头了，所以他收回了，他把那个文章撤掉，然后发了另外一篇，其实措辞还是很强烈，只是没有这样的字眼的这样的一个说法。那日本这边反应当然也是觉得说，这个应该要直接把薛健驱逐。可是问题是现在就是在考验高市了，因为如果你选择驱逐薛健的话，那就是要让整件事件更加强烈，双方的剑拔弩张的态势更为明朗。那高市要选择这样做吗？那高市又不能收回言论，为什么？因为他才刚上任。如果他因为这件事情把言论收回的话，不仅是这个他在国际的声望会重挫，而且更糟糕的就是原先支持他的这些极右翼人士也会对他感到失望。所以他如果撤回的话，他会两面不讨好，所以他也不能撤回。那在这种状况下的话，就变成高市现在唯一的希望就是慢慢等事件过去降温。实际上高市也讲他不会收回，但是呢，他未来不会再用这么明显的方式去讲这件事情，所以他现在就是准备让时间来冷静这一切。那但是中方显然并不罢休，中方现在已经直接警告说，可能日本会有反华情绪哦。那大家其实他的意思就是最好你这段时间不要去日本。其实我觉得在某一种程度上面来讲，因为中国观光客是旅日的大宗哦，所以他其实在另外一种程度就是，如果高市持续采取这种态度的话，我可能就会开始降低两岸中国大陆跟日本之间的关系，从观光开始一路往下降，甚至到最后，如果高市持续往这个极右翼方向靠拢的话，他可能会采取其他经济啊或者政治上的一些动作，那就看你高市怎么回应。我个人是判断高市应该是不会再做一个很正面性的回应，他大概就是想要让这个事情不了了之。但是中国大陆这边会希望事件发展到什么程度？我个人认为大概也就到现在这样的为止，也就是我把我的态度都直接挑明了说给你看，你敢来碰就来碰。那如果你知道这是我的底线，你不敢再来碰，那就会让这件事情慢慢降温。感觉听起来就是现在先卡在这个地方了，那就是看中方这边打算呢要把这件事推到什么程度。那日本这边呢，应该就是一个冷处理的状态了。厉将军，我们怎么来看？那这件事情真的非常严重哈！我讲最新的一个消息，你知不知道中国刚刚发布一个讯息？这个11月17到19连续3天的时间，这个一天不分24小时，连续在黄海实弹射击演习哈，这是最新消息。那你知道日本是什么反应吗？日本今天产经新闻发布一则，这个也是在那边叫嚣哈，讲的是击沉福建舰。你看双方有多剑拔弩张。这时候我们现在看到的上面都是外交部，中国的外交部跟日本在那边对，但是现在中国来讲是国防部已经出面了，国防部连续发了6张用日语写的海报哈，上面如果说你日本敢怎么样的话，那我一定让你头破血流。这个我觉得双方来讲，现在这个已经提升到军事互相对抗的情形哦。除了我刚刚讲的是最新的消息，就中国要在黄海实弹演习，这个17到19号。那日本来讲，产经新闻发布讯息是要这个击沉这个福建号，这只是嘴巴在讲，放了讯息，但实际上面中国的军方也有所动作。第一个动作，昨天他派了3艘的这种战舰055带队哈，这个还有1艘054，还有1艘电侦船，还有1艘是这个运补船哈，从那里经过了，从大隅海峡，大家去看看大隅海峡在哪边，在日本的最南端，日本
鹿儿岛的最南端跟大屿群岛中间那个地方距离日本本土是很近的。那为什么这么近的地方是公海？因为日本那个时候为了让美军的军舰能够协防它，所以他将这个地方跟这个日本的经营海峡，合理来讲，这应该是算是他领海。可是他为了让美国的军舰可以通过，所以他说公布那个时候是这个公海的区域，他特别公布那个地方是公海。那个时候是为了让美军的军舰能够通过。但是这次来讲的话，以前他认为说是中国大陆就海军来讲，顶多就是鱼雷、炮艇啊这种小船，不可能到这个地方来。就没想到中国现在来讲的话，它是05大区，从这边已经穿过去了。那对日本的直接威胁到你本土，那个距离来讲，你不要说是用导弹，就是用舰炮都可以打到你本土所以对日本的威胁很大。那日本我们也看到，除了说是这个外交部的这些反应来讲的话，日本军方也有日本的自卫队了他也有所动作，他将他的一些今年7月份的演习的军演的影片放出来，包括他们这个所谓的轻型航母，就是两栖攻击舰出云号改装以后，改装成可以起降 F-35B 的那款战机的那艘军舰的演习影片也释放出来。所以我觉得双方来讲，这时候是剑拔弩张，短期之内我认为可能会继续在升温，很难看到有降温。如果说是现在这个高市早苗你闯了这个祸，你点了这一把火，那现在如何善后？这有一句话我们讲了，解铃还须系铃人中日双方如果说是在这个10月底的时候 APEC 会议上面，这个我们看到高市跟这个习近平见面的时候，两个人还和和气气的。那中国那时候还解除了它这个水产的进口，原来是因为你这所谓核污染，把核污水放到海里面，然后中国说你不让我检查，我就不让你的这种水产进口到中国大陆来。然后没想到这个习近平在跟高市在 APEC 会议上面见了面之后，然后解禁了，现在让日本的水产可以到中国来卖。那时候大家都认为说是中日之间好像没有那么剑拔弩张。原来中国很担心高市他极右派的主张会不会继续在这方面放一些叫嚣言论，但是没想到中国释出善意之后，结果高市早苗突然冒了这句话说台湾有事，就台湾有事会启动他的存亡的危机的事态。那这代表大家听到这个话是认为说是这个是外交上的辞令或者是国安诚意辞令，可是听在军人耳朵里面就说，如果解放军对台湾有任何的军事动作来讲的话，日本会联合美国一起来主动攻打中国。那你想想看，就这个已经不是很单纯的说是外交的问题，也不是很单纯的国家所谓国安问题，这根本已经是军事对抗的层级的问题已经产生了。所以我觉得从刚刚大陆方面已经发布要在黄海是非常敏感的海域，因为这个地方来讲，包括到韩国，包括到日本，包括到美军的潜舰都在这边活动。那中国特别挑这么敏感的一个水域，在这边做实弹射击，而且是连续3天。以前来讲，大陆来讲，他们做实弹射击大部分在南海，避开这个敏感的区域，然后这次直接就到你那边去演习。所以我认为说是解铃还须系铃人，现在就看自己高市早苗是会什么态度。但是我这边再补充讲一点，高市早苗讲了这句话之后，你知不知道在日本来讲的话，他们民间的反应是对他那个支持度是暴涨的。他现在在民间的支持度是已经高达80%以上，是仅日本历任的首相只有小泉秦四郎。有到达80%以上，那包括到我们讲的安倍晋三都没有到那么高的支持度，所以日本民间现在来讲也是一股也不演了，他们那种民族的军国主义的心态也就直接不演，也就激发出来了，然后甚至于非常的支持高市早苗，所以我觉得一个政治人物到底是政客还是这个所谓政治人物，眼光放得和平长久，那应该是政治人物所以我们看到石破茂这些人就叫他赶快尽快灭火，但是高市早苗现在尝到这种甜头，他本来他们自民党因为贪污的案件形象已经很坏了，就没想到他放这句话可以获得那么多的老百姓的支持、民众的支持，所以我认为短期之内高市可能也不会有任何的这种退缩的言语或者是降温的行动，但是在这种状况之下，双方都没有空间，会不会越积越严重所以我认为来讲的话，这件事情可能后续来讲，我们台湾来讲，是不是能够置身事外，要有待观察。好，看得出来这个高市的这一把火烧出了这个国际情势的一个动荡，但是对他自己本人的一个身世似乎是有助力的，所以现在卡在这边怎么办啊？大仲老师。对，因为高市早苗，我上任后当然有他的蜜月期，但是现在民调对高市早苗这么高的原因，我觉得有几个啦。第一个就是那时候他刚上任的时候，一般预测他有几个比较重要的挑战第一个就是马上要跟川普碰面，
日美关系怎么做，川普对日本态度会是如何。那第二个就是他的外交如何，因为马上就是要 APEC 峰会，这么多的国家领袖要碰面，结果基本上日本民意对高市的表现是很满意。第一个好像对川普搞定了，在镜头面前美日同盟，川普对于高市早苗高度的善意。那第二个是在 APEC 场域里面高市早苗感觉起来是能秀善舞，所以很多日本民众因为这样的一个怎么讲，一个在这个媒体里面高市的一个形象，觉得说还不错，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是其实高市早苗，习近平本来就对他是比较的怎么讲，比较审慎，在做观察所以本来在 APEC 峰会里面会不会碰面，一般来说还未必。那最后碰了之后，其实也不是在10月31号，而且在10月31号碰之前，其实高市早苗的一些言论看起来还是往中间在做调整的。比如说他不参拜这个靖国神社在秋季，比如说他也说，我要全面推动日中关系这种战略互惠伙伴关系，日中是有一些安全跟经济上的旗舰，但是要往建设性的方向前进。但是在10月31号，他跟习近平见面之后，其实有趣的地方是，中国大陆在这个新华社通稿里面，第一点就在讲台湾，就是说要特别小心中日关系里面的台湾议题。那可是，在高市早苗的日本政府向外呈现的这个重点里面，就完全不太一样。第一个，他讲的是，我很关切，比如说，日本人被中国拘留的问题，东海啦、钓鱼台等等南海的议题，还有我强烈要求中国大陆要水产跟这个牛肉要解禁，还有呢，我们很关心中国大陆的新疆跟什么香港人权议题。意思是说，即便是见面看起来还可以，可是高市早苗政府想要对日本民众呈现的是，我有为有守，我对日本，我对中国大陆，对习近平，我没有丝毫的一个让步。但现在重点就是他在11月7号的发言，也不过才是他跟这个习近平见面的1个礼拜之后。当然，他是被动的面对日本国会议员的询问，他做的一个解答。可是这一点基本上就触碰到北京最敏感的神经这个存亡危机事态是2015年日本安保体制里面很重要的一个词汇。但是当他说日本可能考虑要使用集体防御的这个权利，基本上已经让北京炸锅。所以我觉得短期之内呢，紧急的情势升高，日本跟中国大陆关系，应该讲关系是急冻的我们有待观察。好，目前看来呢，这一把火烧起来之后呢，是把两边的关系烧到就是非常的激动的一个情况，而且暂时呢无解。好，更多的内容呢，请持续锁定我们进广告。持续回到我们新闻大白话，我是主持人詹淑涵。好，首先我们带大家继续来看到的是国际的重点看到的是川习互别矛头，习近平现在也不去所谓的南非的 G20 峰会了，中美2元首现在是全部都缺席的一个状况。好，这个 G20 峰会呢，在11月22号到23号在南非的约翰尼斯堡来举行。那现在习近平将会缺席，但是他有派中国国务院总理李强代表来出席。那美国呢，抵制所谓的 G20 峰会，南非总统表示，损失的是你们，好，是他们自己的损失，抵制峰会做法是适得其反。好，那再来看到是供应链现在是不是又出现雷声了？因为中国停止对美出口所谓的锂这样子一个非常稀有的这个元素，那这恐怕会冲击到航太跟晶片的产能，全球的这个所谓的锂这个稀有元素的供应快速在紧缩当中。中国如果又祭出所谓的出口限制，那么航太、能源、半导体恐怕就又要面临成本飙升的一个状况，又是一个供应中断的一个情况，稀土的危机又要卷土重来了吗？好，那我们再来看到的呢，是美国的航太工会就表示，锂呢是对全球最先进的喷射引擎非常重要的一个东西，所以目前呢供应链对中国真的是高度依赖所以使得这个成本面呢面临这个上升的一个压力。其实我们看得出来，中方这一次在面临所谓的川普2.0是有备而来的，他已经非常的习惯去拿捏它，而且呢稀土呢
就是直接把你掐在那个地方哦。所以看得出来，这一次真的已经跟上一次完全不一样了。好，那中国现在呢，本来不是说已经放宽这个稀土的出口管制了吗？结果现在又传出说，中美双方还在讨论相关的一个细节。好，那美方就表示呢，贸易关系和缓呢，将会为中国增加稀土出口铺路以来。那么呢，两国仍在协商有关的一个细节。现在是不是又有变数啦？感觉好像又要卡住的感觉了。好，我们再来看到川习的关税放缓。好，瑞士砸了2000亿，承诺要大买波音。那现在美国马上就宣布说，好，那你关税就从39%来到15%了。好，那现在呢，这个美国贸易代表也说，双方的这个协议内容几乎都已经谈妥了，就是瑞士将会投入2000亿美元的一个资金。好，瑞士政府呢透过了 X 平台来发布声明，那也是大幅的来表示说呢，现在呢关税就会调到15%啦。好，现在我们也来看到韩国方面，其实美韩也敲定了所谓的贸易协议，那韩国的这个关税呢降到15%，那说这个半导体的关税条件不输给台湾哦，特别强调这个半导体的部分，当然啦，因为呢台湾在这一块呢跟他们呢可以说是这个敌对啦、死对头的一个状况啦，大家都想要争老大啦。目前当然韩国还是比较这个落后我们这个台积电的一个部分嘛。那我们来看到美国和南韩呢，已经确定敲定的是双边的贸易协议，而且发布了相关的细节。那他们呢，现在调降了南韩这个输美的产品关税到15%。好，那我们再来看到呢，现在美国方面，他们自己在这个关税战之后呢，商人也自伤，所以他们自己现在民怨飙涨。川普宣布取消牛肉、咖啡等等食品关税了，因为现在物价的压力让他们民众真的是喘不过气来了。不只是牛肉跟咖喱啦，甚至是牛肉跟咖啡啦，甚至是这个香蕉的部分呢，其实多项食品进口呢，现在赶快来取消一下了，因为真的是大家的民怨呢都没有办法来缓解了。好，再来看到是中美互卡脖子的一个状况。刚刚跟大家提到稀土的这个出口的限制，可能又要卷土重来。那我们也看到晶片的限制又是怎么样呢？其实辉达一直表示说，中国大陆的市场我们不能放弃啦，甚至那个时候还被逼得只好认列，结果造成它的股价还承压修正，有没有？那现在呢，我们来看到呢，辉达的晶片的限制现在还没有放缓，不过呢，它的2大客户。就是辉达2大客户微软、亚马逊竟然喊支持，他们希望呢，没关系啦，晶片不卖中国大陆没有关系啦。那这下就是立场分歧咯，辉达跟他自己客户好像这个论点不太一样啊。OK， 那当然辉达还是希望我的晶片可以尽量多卖嘛。那他也是跟这个川普来小以大义说，如果你这样限制人家自己做出来怎么办呢？我们失去这个领先的地位。好，金融时报这边呢，就是白宫这边控诉阿里巴巴协助中国锁定美国的目标。好，那我们看到呢，金融时报引用的是白宫国家安全备忘录的报道。指出说呢，这个阿里巴巴针对美国目标的行动，向中国军方提供了技术的支援。好，这一份这个备忘录跟资讯，但是阿里巴巴出来了，表示说这个报道完全就是错误的。可是错误归错误，伤害已经造成了，所以阿里巴巴股价应声走跌，走跌了多少？4.2%的一个状况哦。好，所以我们看到呢，阿里巴巴说这文章当中完全就是断言和影射，这是错误的。好，中国驻美大使馆发言人表示，美方在没有证据的一个情况下，草率的下了定论，对中国来进行毫无根据的指责，这是一个完全的扭曲。好，看得出来，双方呢在这些各个方面都还在互卡脖子，然后互相还卡在那边，没有办法放过对方。韩彬哥，我们怎么看？这个中国大陆虽然在川习会之后看起来好像对稀土有做了部分的松绑，可是显然并没有像美方所期待的这样子，就是全面性的就放开管制，它还是对很多地方是在管制，特别是对如果你是在军事用途的东西的话，它一样没有放行。所以这个对美国当然来讲会造成很大的一个威胁，因为未来它恐怕不能够像贝森特所讲的，在2年之内就解除对中国大陆稀土的依赖。而且以美国现今这样的发展方向的话，不要说2年，10年之内能不能就是解开对中国大陆稀土的依赖，恐怕都是困难的。所以在这种状况下，美方当然一方面积极的要去寻找这个替代来源，另外一方面也要想办法再跟中国大陆进行进一步的谈判，
尽力让中国大陆解开对他们的束缚。可是我想中国大陆在这边恐怕不太容易会放手。那另外的就是台湾这边的状况，我们前2天看到 Politico 说台湾未来可能对美国的投资被要求可能在3500亿到5500亿之间。那其实瑞士就是一个很好的指标，因为瑞士的就是在世界的 GDP 排名跟台湾是差不多的，大概都是8000多亿。那人家现在被要求2000亿美金，所以我们大概可以断言，台湾对美国的就是投资至少不会低于2000亿，因为2000亿美金哦，而且之前我们所谓台积电的1680亿显然是不包括在里头。所以他不是说就3500亿到5500亿，就是日韩之间。所以你看这个加起来差不多啊，因为我们本来台积电就已经承诺1680亿啊，然后如果再比照瑞士再来个2000亿，就是3680亿，那是不是超过韩国的3500亿？所以我觉得这是非常有可能，而且台湾恐怕只会更高。你看瑞士人家至少换来关税从39%大降到15%，那我们能够降到15%吗？而且我们现在目前争取的是至少15%，因为日韩都被抽15%，然后我们是至少15%，而且不能够再叠加，也就是之前他对我们每一项产品，比如3%到5%这些税啊，你不能够再叠加上去。那我们能够换来这样的一个条件吗？目前不知道，因为现在这个府方的说法是说月底前可能会定案，那是不是会这样？我真的不晓得。希望条件能够比瑞士这个好。但是我觉得可能性是不太高哦。那实际上，南韩谈到一个还不错的一个条件，也就是他10%、15%，而且所有的台湾的这些拿到的优惠，他全部都拿到。那南韩都可以谈到这些条件，我们谈不谈得到？老实讲，我真的觉得非常的怀疑。而且府方现在感觉上还是什么都不敢说啦，其实蛮多东西都是一个避重就轻的状况哦。李大中老师，我们怎么来看？对，我觉得川普对其他国家的施压都极限施压哈，因为在这几天瑞士的新闻出来之前，可能大家都忘记了，因为当时是8月份的时候，川普很不高兴，说要对瑞士施加39%的关税。为什么？因为瑞士对美国的贸易顺差是400亿美金每一年。那大家也不要忘记了，8月初的时候，瑞士总统才去过白宫跟川普谈，没有用，这个压力一直都存在。那最新的版本出来就是2000亿，那2000亿呢，大概是第一年2026年，瑞士就要投资670亿美金，大投资的部分，投资哪里呢？可能是金属啦、航太啦，还有制药啦、医疗等等等等。那第二个是大采购，大采购可能包括波音，还有包括其他的一些重要的美国的一些物资等等。第三个就是大的市场开放，就是美国的农产品、水果、坚果这些，还有海鲜进入到这个瑞士，换什么？换瑞士就希望把关税调降到15%，还有换瑞士的这个药品啦，就在美国的232调查当中，能够维持跟欧盟一样的15%的低水准，但是瑞士也付出了很沉重的一个代价。那韩国更有意思啊，因为这是根据这2天美国白宫更细的一些讯息，我们才知道哦，原来如此。因为之前大家说哦，韩国是3500亿，那其中是1500亿是这个美韩的一个造船的合作啊，包括这个军舰还有民用的船等等。那现在2000亿，大家知道说韩国每一年大概是要200亿美金的一个投资。那除此之外还很多，就是韩国换到的地方，就是美国愿意跟韩国去合作，让韩国发展所谓的核动力的潜舰。这一点李在明是，还有包括不同政党的韩国应该基本上是支持。但是呢，还有一个地方很重要的是，韩国的国防预算占 GDP 的比，李在明同意是3.5%。那目前韩国是2.4%这国防预算，所以有人说如果每一年韩国国防预算提高7%、8%，因为目前提升在4%而已，要到哪个时候能够达到3.5%呢？可能还要再花10年。但是如果是对比台湾，我们目前政府的对美国承诺是2030年嘛，我没有记错的话是5%，所以我们的上升的这个幅度坡度应该是更加的陡峭才对。除此之外，韩国还承诺说5年军购250亿美金，驻韩美军基地提供330亿美金，这些都是之前大家没有看到的讯息。所以看得出来哦，韩国有他们谈下来之后拿到的这个糖果，感觉还不错。那台湾到底有没有这个把握，有没有这个底气呢？李将军，
我觉得这个中国对稀土管制真的是虽然要增加乙这一项但我们都认为说是中国对稀土管制，原来新闻已经说是因为习近平跟这个川普见了面以后，他的管制延缓1年以后暂缓1年实施。可是大家要记得，他管制项目他写得很清楚，是12种今年4月份的时候，他宣布是7种元素，然后10月份他再追加5种，总共12种。这12种里面没有乙所以他现在来讲，我没有违反我原来的承诺，说暂缓1年。他现在增加这个乙这一项，那乙这一项来讲的话，这个美国来讲有3%要靠从中国进口，那每年进口的项目有到470吨这么多。这些都以这个金属元素是做什么呢？第一个来讲的话，它是很好的一种高温的保护层，也就是说，你不管是民用的波音客机或者是这个发动机的那个叶片，因为它会产生的温度很高像战斗机的这个尾巴那边，你看它每次一喷出来，那个火都出来，那温度都到达上千度所以必须要有这种乙的元素才可以。那当然在商业用途上面来讲的话，大概就是飞机的发动机。但除了说，如果说没有这个乙的元素来讲的话，美国来讲，它所有战斗机是不行的。第二个来讲的话，你知道我们现在很流行一种武器未来这个在战场上很重要，叫做这个我们称之为雷射了这个中国大陆那边的说法，他们说是激光武器，这个也是制造激光武器的很重要一种的金属元素。如果说是没有这种元素，美国没有这种元素的话，它以后要发展这种雷射武器可以说是根本没有办法发展出来。那我们看到中国来讲的话，在93阅兵它已经展示出来的它这个雷射武器已经成型了，而且已经在93阅兵展示出来。第三个乙这种东西可以做什么呢？就是雷达的滤波器我们一般雷达你去看，如果说是像在海面上，我们台湾前一阵子经常发生一件事情，就是那个小船虽然从大陆这个飘到我们淡水或飘到诸位那边，那我们海巡的解释说，因为海上的杂波太多了，所以那个小船太小，我看不到。那同样道理，如果雷达你去看的话，会出现很多的杂波那除非说这条目标物的船很明显，你才可能说把那个杂波给它忽略掉。那如果说船体比较小，跟周边比较接近来讲的话，你那个杂波就必须要有滤波器将它滤掉那这个乙就是做滤波器的，也就是说有助于如果说美军来讲，它将来如果要发展的雷达来侦测隐身式战机雷达来讲，它就必须要这种元素，才可以过滤掉一些杂波才可以发现它的隐身战机。那如果说这种元素这个管制对美国进口，我相信对美国打击最大的一定是它的军工业。OK， 所以我们听得出来，像这个李将军刚刚说的，光是稀土这么多种，中国大陆就有得跟美国来玩了。但是台湾是不是还是永远就是那一招美国好棒棒呢？进广告。欢迎收看这一节的新闻大白话，我是节目主持人樊启明。我们介绍这节的来宾，退役中将帅化敏帅将军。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政大国关中心兼任研究员严正生严老师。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淡江大学财经系教授聂建中。主持人、观众大家好，欢迎3位来宾哈。我们从节目的一开始还是从这个高市早苗，因为他涉台言论引发了这个包括台湾、包括了中国很大的一个反弹哦。我们现在来看最新的发展，主要就是大陆的央视这边，他非常罕见的用3分钟拍了这个影片来警告高市早苗。主要是他用了一段长达3分钟的这个篇幅，非常非常的长，在央视来说，向日本呢传达出一个明确无误的一个警示的一个讯号，这个是所谓的一个战略决心，已经超越了一般所谓的外交交涉，这显示大陆方面对于这件事情非常非常的严肃看待。而另一方面呢，大陆的外交部则是连发了6个海报，主要是要呛高市早苗，他警告日本难道要重蹈这个所谓军国主义的这样的一个覆辙吗？那按照这样的一个海报的一些相关的一些内容，主要是提到日本是否要重蹈军国主义的覆辙，是否要再次为这个中国人民和亚洲人民为敌，是否企图颠覆战后的整个国际秩序？这是外交部的动作，这是大陆方面。国防部中国国防部也是恫吓日本，是说你们这样子做很可能会头破血流，可以说是用词
持是非常非常的强硬。这是大陆国防部的发言人蒋斌对日本提出了一些警告。那大陆的一个公众号叫牛弹琴，他则指出了高市早苗有7个罪，他主要煽动大陆和日本之间新的仇恨的一些相关的一些情绪。另一方面，大陆的外交部还有一个很大的一个动作，主要就是在11月14号凌晨2点56分，这个时间非常非常的这个特别。那中国外交部在他的网站上面发布，由副部长奉仕，然后召见日本驻中国的大使来就所谓的金山县治这个动作包括时间是在凌晨的时候，是非常非常的特别，而且是用奉仕这2个字这2个字主要表达出强烈的不满，还有严正的一些相关的一些回应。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日本的驻中大使金兵宪治被在凌晨2点的时候被接获相关的一些通知，那主要还是提醒有关于14亿中国人对此绝对不会答应，并且强调80年前中国人民有历经14年的对日抗战这个已经激发了中国的民族情绪，中国方面绝对不能够接受。那因为这起的风波也造成了民间的一些冲突上的一些加温，大陆的外交部就突然发出了希望大陆的民众在这段时间不要到日本来进行相关的一些通告这样的一个通知，主要采取2个理由，一个就是日本的社会治安持续恶化，还有就是可能就是高市早苗的这个政治言论有造成很大的一些冲击，这样的一个冲击，大陆的民众暂时被要求不要去日本。那现在很可能因为光是今年就有748万的陆客来进行造访，很可能会造成后续观光人潮的波及，还有中国跟日本之间的一些包括经贸还有人文的交流，也都很可能会陷入一个停滞的一些状况。而另一方面，大陆的自卫队，不好意思，日本的自卫队在这个时候也进行了一些相关的一些演习这个演习也引起了中国军事专家的一些注意，包括了日本出动了这个出云号包括了鱼鹰这样的一个战机，那主要有一些战略性的一些考量。按照中国军事专家，他点出了，他说他强化针对海峡方向的闪击能力，有很强的指向性，还有挑衅性，认为日本的这个自卫队的这样的一个演习有很明显的一个挑衅的这样的一个行为。然后美国的学者也提出来就是高市早苗这样的一个说法，让中国人很自然而然就会联想到在20世纪30年代，日本正是用所谓的唇亡危急事态为借口，对中国进行所谓的侵略的一些恶行我们可以看到很多日本方面的一些最近的一些发展也引起了大陆方面的一些注意，特别就是日本是不是要恢复所谓这个军衔，像是大佐这样的一个以前的一些军事的一些头衔的称呼。那大陆的专家认为这会应该要马上就要进行相关的一些抵制这是不是军国主义的一个复兴？大陆方面有这样的一个相当高的一个敏感度。而另一方面，在日本自己本身的国内也对于高市早苗的这样的一个言行有很多不以为然的一个态度，像是公民党的这个党主席齐藤铁夫就有提到说，高市早苗这样的一个言论已经引发了非常严重的事态，为了要让国民安心，包括高市早苗是不是应该提出相关一些修正。然后另外冲绳的反战分子也都表达了一个高市早苗的这个错误言论，让人无法接受。我们从画面上可以看到，目前呢是有很多的日本人也上街头来表达反对这个高市，反对这样战争的这样的一个行为。因为到目前为止，包括了中国，包括了日本，其实民间有很多不以为然的这样的一个声音。我们想请问一下帅将军，怎么看目前大陆的反制？就外交行为来讲，6次通告，加上解放军的国防部长，国防部也发言，对，也召回大使来谴责，这个在外交行为上已经到了最高度了。是，但是我认为对高市早苗没有用。高市早苗在竞选之前，他的民调很低，但是跟川普勾勾搭搭以后，民调大升，所以他不会回应你中国大陆这些恫吓。那因为高市早苗不只是不回应，他后面的动作可以看得出来，要准备修宪，就是要把当年的和平宪法要修成正常国家。第二个，大规模的军演。第三个，向美国大量的采购。第四个，恢复军队的军阶跟军衔，对，那就是当年军阀主义的再现。所以这些问题
你不要看高市早苗这些行为啊，他因为得到美国的支持了嘛，美国也乐见，为什么？拿到5000亿的投资，对不对？还要在美国建厂，那还要卖很多武器给高市，所以高市在目前不太容易会提出修正主义，所以中国大陆下一步的动作就不能光是靠嘘声恐吓了，我觉得他应该要更硬一点。因为你如果高市早苗这个火苗你不把它按熄掉的话，后面修宪、军演、军购就会发展出来中国很大的一个挑衅行为。因为台湾有事就是日本有事，那我觉得中国大陆应该采用一招，那我让你日本有事，我看你能不能有事。很简单，钓鱼台不是双方都承认是自己的领土吗？中国大陆大可以说，日本建的那个灯塔太过陈旧，我把它打掉，重建一个中国的军塔。我看你高市怎么回应。你要认为钓鱼台是你的，那就是有事，你能不能反应？你如果不能反应，你就前面的强调的这些东西就没有用了。是因为光一个出云号再加鱼鹰飞机对台湾海峡不构成任何威胁，但是它的姿态是这样子。所以我觉得高市早苗这个小火苗，如果不趁早按灭的话，那日本这个走向你会一步一步的走上这个问题。那美国乐于支持，因为美国在第一岛链台湾已经失效了，菲律宾又不起作用，韩国受北韩的牵制，它只能加强唯一有日本，但是它也不会提供它核子武器，因为如果日本能够完全自主的话，美国也没办法操控它。所以这个局势可以看到，美国是从中得利了，高市早苗是气焰高升嘛。是。那中国大陆这个时候还在那里，只是靠恫吓、警告，没有用的。现在3条船从你这个大鱼海峡过，但是已经没有什么用处。当初跟俄罗斯的舰队在日本环岛，给你全岛马杀鸡一下也没有结果嘛。所以这个时候必须有些行动来。人呢不痛他没有感觉的，蜡烛不点不亮。所以我的看法就是说，就以钓鱼台这个最好的一个借口，我看你怎么反应。是，好，我们请严老师。我记得我自己在美国留学的时候啊，就是那个时候日本是拥抱一个叫做equidistance 啊，就是等距的外交，就是在其实它是跟美国有这个我们讲说安保条约，可事实上它跟俄罗斯当时的前苏联也保持一个对等，就是稍微距离是比较没有那么远的关系，它还在希望能够不要惹事上身啊，就是不要过度亲美，所以在那个时候，当然美国也不太看到，就是说日本会是一个对美国。70年的时候还没有，慢慢发现日本经济起来之后，那这个时候美国其实是不愿意看到日本军事复兴啊，因为他觉得你经济起来，你已经对我是一个威胁了。然后还有那个时候还有一批老的2次大战跟日本交手的那个情绪上面没办法接受日本在军国主义啊。可是现在经过了30年之后。日本现在已经不是美国经济的对手了啊，所以美国不会担心这个。然后呢，那一批过去对日本，包括在夏威夷当年珍珠港也好，或者日本美军跟日本在太平洋战争打了那么多的这一批老的军人也都走了，所以那个记忆已经不在了。所以美国对日本的在军国在武装啊，或者说我们讲说正常国家，他是乐于见到的，没有问题。但同样一个情况就是，如果那个时候日本把这个整个都这个就是说军队在变成国家的，就是不是自卫队了，变成正式的军队了，然后也可以出兵了，也修宪了啊，可以主动了，而不是就是只是那个防御性的。中国也不是30年前的中国，所以这个时间就是真的很好玩。如果30年前日本这样子弄起来，哇，那我觉得那个中国真的会被压下去。可是过去这20年，中国大陆的整个的军队、这个国防科技的现代化等等啊，这个大量的这个增加国防的这个预算，还有这个整个的这个军队，包括啊，我们看到最近的包括福建号这些航母的下水等等。
那变成是反而是日本在军事上面的整体的还没有办法追上中国啊。那如果今天你高市早苗要去考虑这个，那问题就是说，看起来我认为就是川普今天也从日本要到了东西，然后呢，但是呢要求你国防自己，然后可能最后万一你今天跟中国大陆有什么冲突，当然美日有安保条约。可是呢，也不希望你去惹事啊。那所以我认为他今天讲这些话，日本国内当然早年的那个反对这个军国主义声音比较强，现在弱一点。可是你看，还是有公民党，还是有日本的共产党这些会出来批判他，认为说你干嘛要没事惹是生非。那日本当然也做了一些准备，就是他的经济。早年当然美国是最大消费市场，所以日本的出口都是到就是日本当然是美国是第一大市场，跟台湾是一样。可是最近这几年我们看到日本跟台湾是一样的哦，就是又把就是先是从过去20年曾经中国大陆是最大的市场嘛，对台湾也是，对日本也是，现在又变回美国是第一大市场，所以我觉得日本有在调整，就希望不要因为经济太依赖了大陆之后，它很多事情会伤到比较重。可是这一次看，那我不知道日本现在大陆寄出来这种旅游的这种警示啊，那然后炒一些军国主义，炒一些爱国主义，会不会就变成又是一个双方在一个互撞的一个状况之下？我认为双方总要有人出来踩刹车才行。是我们请建中老师。OK， 我想这件事情说小不小，说大当然也不要太大，但是我觉得真的不小，因为我上礼拜才去东京嘛，回来我在东京有做一些 business。那么当我有合伙人是我们的对岸的大陆人，那么当带我到前野就聊了非常多，他们也对这种东西是有感触的。其实他们知道，不只是最近啊，说给这个对岸呢，说到日本呢，有些警示说尽量少去旅游。那其实这是有背后原因的。其实，在这里的大陆人也知道，他们现在很多动作不敢太大动作，包括他们做生意的，这个呢，其实其来有自。最近有一阵子啊，这个日本发生了非常多的事，也就是太多的。我们讲我们对岸的土豪好了，比如辽宁来的一个在大阪那边的一栋房子，后来出现叫大阪事件不是板桥事件，在东京的板桥区啊，23区之一，大阪有大阪事件，这个造成了非常多日本人对我们讲每个地方来的都有好有坏，有些为了生意可能侵犯到了他们的生活的一些自由，这些日本人开始抬头，因此让自民党保守派的这个高市原来呼声不高却选上而且高票，这就有原因的。那这也就是让高市有了这个底气，想做一些他想做的事，因为他本身就说他是安倍的这个后裔，然后最重要的他比安倍还激进，他现在去号称这个好像是川普的小妹妹一样，每次跟在他旁边这个靠他背边勾手，对，那他就要拉近美国的支持，因为他知道美国和中国现在是强棒敌对。第二个，你看他喊出的东西，包括除了他讲的话语之外，他要把自卫队啊。从防到攻哦，自卫队什么 National Defense 的是 National Guard。二战之后他根本不能有攻击部队。当然我们说他很强，这个资本国啊，资本大国，他的自卫部队胜过全世界很多国家的攻击部队哦。要重点是他现在就连军衔都要改了，全部要变成攻击部队的概念。你不觉得军国主义有要抬头吗？那好，我们现在讲另外一端，中国，中国现在的底气不可同日而语，大家都非常清楚。但是几年前就敢我也是上礼拜在南京啊，南京当然我没有去看了南京大屠杀纪念馆，当然我去了一些其他地方，去拜了这中山陵。重点是他们为什么能大肆的把这个当作纪念日，就是这个抗日纪念日，甚至有一个所谓南京大屠杀纪念馆，而且这么大肆招商，就是因为他们底气到了一定的高度，他们知道过去的历史不能遗忘，他们也知道这样的一个对手，也就是这个对我们不好的这个民族，我们必须要小心。如果他得罪我们，我们就绝对要反击。所以这次呢，他这些声音呢非常清楚，路当然叫强硬反击，所以会把日本驻中大使招来讲话，这是有原因，也当然告诉他说，这个我们如果再进一步，我们可能会有动作都不一定。所以这个时候是小吗？其实也可以很大。所以我要讲的是说，这个国家真的。日本它曾经发生，我们讲说跟德国一样嘛，曾经做过了，我们讲二战就是做了坏事，极大坏事，对人口的屠杀的坏事。德国现在其实醒悟了，在欧洲现在有一个领导的地位。可日本它其实实力也不算差，但是因为他们如果走上和平，
就会有不错的未来。但是如果一个领导者他走的路，就像我讲不好像台湾也有不同的领导人啊，换一个领导者，可能全世界都以为我们台湾人要台独，你知道吗？不是这样的啊，我们现在选上了一个新的国民党主席，不是这样，他可以讲说，大家都说，我们不能讲中国人，讲中国好像我们碰到国安法一样。我们就中国人为什么不能大声呼喊中国人呢？我就想讲，我就是中国人，我们是出自台湾的中国人，这有错吗？当然，我这是借我们这个新的国民党主席讲话，我们就是中国人嘛。那假设你现在领导者是这样，在国际的氛围看到台湾好像都要台独一样，好像台湾要走向那条路。我要讲的这个原因是因为日本其实不是全部都是这样的，因为我有些日本朋友，当我在新宿走过那个新宿南口的时候，看到一个可能是政治人物拿着麦克风大喊。我都不懂，他就讲当成日本话，在旁边翻译说他在骂中国，他在激起一些这个就是反中国，他们有很深的反中的一群人，但是也有一些跟我的日本朋友，他们不喜欢这些人，所以你要知道日本其实也两极化，现在重点就是这个领导者选上了，高市选上，这是一个这个因果嘛，就是因为这个有一些啦，我们讲说好，中国有毒瘤到那边弄坏了他们的市场，使得人民有一些的反中的情绪，造成了。保守党起来，高市起来，但高市刚好是这样的一个魁的这个一个领导人，就造成他们又走向了那个军武的那一端。我想这个国家将来会有问题。我现在最后要强调的是，中国真的底气太强。我们讲国家四足鼎立，政经军文，政治经济军事文化，这是这样。文化当然最深邃了，军事现在中国已经到了一定水准，绝对不会输你。政治经济现在可能有美国在抗衡，但在全世界它拿捏到了一定的氛围，它拉帮结派、呼朋引伴能力已经到一定水准，这个底气已经不是我想日本能够随便敌破的，因此现在中国强硬了，是这么来。对，老师提到了这个底气所以我们来接续延续的话题，就是因为中国有这个底气，在跟美国，特别是在贸易战上面进行所谓的明争暗斗。最新的一个发展是，这个《金融时报》有特别提到，它取得美国这个白宫国家安全的备忘录，里面有特别提到阿里巴巴它如何向解放军提供白宫认为有威胁国安的一些相关的能力，譬如包括这个 IP 的位置、WiFi 的一些资讯以及付款的一些相关的记录，提供这些 AI 的一些资料。不过这样的一个说法，阿里巴巴是立刻否认美方的一个说法，他认为呢，这个时候中美正在进行相关的谈判，故意抛出这件事情，是不是想要影响中美谈判的一些相关的一些协议？而另一方面，明争暗斗还有很多的这个细项包括了这个稀土虽然中国放宽了一些这个稀土的出口管制，不过目前整个细节还要进行后续的一些协商到目前为止，这个进度还没有看到一个很明确的一个进度。而另一方面，在稀土还在谈的过程当中，中国又停止对美国出口这个所谓锂的这样的一个元素这冲击可能是包括了像是航太还有晶片的一些产能除了稀土，现在又多了一个锂。然后另一方面，我们来看看晶片的这个部分包括了亚马逊跟微软现在正在联手一个法案，要进一步限制辉达来向中国来出口所谓的 AI 的相关的一些晶片，这让这个黄仁勋相当的头痛，因为主要的业界两大咖都是支持这样的一个法案。再来我们看大豆虽然中国要进行采购大豆，不过这个数量好像远远不及目标的一个数字。到目前为止，只是2度的采买了这个美国大豆，总计是33.2万吨。可是他要买多少？他要买1200万吨所以差距是非常非常的大。可以看到官方在明争暗斗，可是在民间的这个部分还是持续的合作。香港中美论坛要在下周举行，会有50位中美以及其他国家代表来参与与会。那中国驻美大使谢峰也特别提到欢迎美方对大陆进行投资，15-5的相关规划要为大家就特地跟美国喊话，来增加所谓投资的一些相关的一些空间。因为在民间有一些相关的一些合作的一些氛围，我们可以看到，包括了 iPhone 17。目前在中国的这个产量销量已经是跳增了22%，而另一方面，上海特斯拉的这个超级工厂也创下2年以来单月的出口单月的最高纪录，其中 Model Y 的这个车型的出口量较1年暴增了214%，2倍还要再多。另一方面，我们来看到美元是不是对中国购买美元的这个信心已经不足，现在是狂买相关的一些黄金因为金价飙涨的秘密推手，目前大家大概已经知道，就是中国的央行，它买了大概10倍的黄金的这样的一个产量。而另一方面，
欧盟，我们可以看到欧洲也对于美元的储备其实也没有相当的信心，他希望建立一个用替代联准会的这样的一个形式换率的协议的一些相关的一些方案，包括中国、包括欧洲都对美元好像信心不足。请问一下老师，我想刚刚主持人讲的是很多面向，因为每一个商家的利益不同，所以有的是抗中，有的就和中。对。你看这个黄仁辉不是拉了4家大头投资5000亿美金嘛？可是Amazon跟微软也有跟他利益相冲突的。黄仁勋在中国大陆卖晶片应该要有150亿美金的收入，你们不让他卖，他就损失很大。对，相对的。除了这些行业里面，还是有在中国获利的行业，所以也会参加中美的这个谈判。对，最妙是中国跟美国的国家斗争，这个很精彩。上一次不是川普跟习近平在韩国见了面嘛，答应黄豆。对，贝森特就太过于乐观，他到明年1月底要出120万吨。对，中国大陆很容易啊。全世界的散装货轮只有几条啊？今天临时要调动那么多船，对，你美国提供船好了，豆子我卖啊，你有没有船运啊？这一招就打得很漂亮，你知道吧？为什么？你豆农现在急的是要跳脚，现在11月了，到了1月还没有办法出口的话，这个豆子会坏的。是，所以这个贝森特骗老百姓啊。1月以前120万吨，以后以后要2700万吨的，那是鬼扯嘛。第二个稀土，你可以来申请，我酌量会给。对，那个乙啊，你知道，喷射机的引进的喷口啊，那温度很高。太空梭从外太空回来，经过大气层呢，它那一面的温度也是很高。没有这个东西不要玩了，你还没有到地球就被烧掉了嘛，所以这个大家在川习会完了以后，川普在一天喊胜利，现在你看了就叫做节节败退。对，第二个黄金，对你美国存的黄金是全世界最多，但是全世界为什么都在买黄金？这个现象很难看，是不相信你美元。对。连中国大陆都在发行美债，为什么？你美国的美债卖不动，中国的美债可以30倍的成长，为什么？债啊，完全商业行为就靠一个信用。我跟你没有信用，你不要谈。货币的发行跟信用有关系，所以我觉得川普是节节败退，他打全世界的关税炮，得罪所有的朋友，包含他的生死兄弟加拿大的翻脸。你要搞孤立主义，你要脱钩，中国大陆正好你丢我捡，对，你不要的国家，我们还是有生意做，因为全世界的国家这个生产链是平均各单位各取所长，是你把它打断以后，每个国家都受损，所以现在这个我们往后看，在外交上，在经济的结合上，在贸易量上，中国都会胜的，是唯一现在就是一点科技战上的高端晶片而已。但是高端晶片又有一个隐忧，美国说我 AI 是我未来的战场，所以黄仁勋搞了这么大一笔资金，但是很多人也在怀疑 AI 会泡沫，因为你出来的晶片这么贵，有多少消费市场？中国大陆不买你的话，你能卖给谁？但是成熟晶片，中国大陆占了全世界很大一个份，那个是便宜啊，是，你洗衣机也要，电视机也要，汽车也要。我的量大，所以经济战略来讲，中国大陆并不吃亏啊。你现在只是压的华为啊，我跟你讲，特斯拉看起来很亮眼，这涨了200多倍啊，那是因为前一阵子跌得很低啊。是。第二个是有人买名牌的心理，就跟有人买 iPhone 是一样道理。所以这个问题啊，不是关键因素。我们现在看稀土，你印度偷偷卖一点，对不对？下次我就不给你印度的话，印度的塔塔公司的卖那个平民汽车马上就断产。现在美国福特车也惨，所以这个稀土这个仗才是真正的致命武器。中国大陆要好好把握这个话，什么关税都可以谈。是跟
欧盟不是参加美国一起来抗中吗？那将来一样样会解除。你德国不卖汽车了，法国你不要晶片了吗？所以这些问题啊，我们拭目以待了。是你不要看中国不吭气，老神在在，打吧。就算你打到中国的忍耐力也比你强。是。好，我们请建中老师。好，我觉得中国一直有在吭气啊。我们先讲一下，他这个在贸易战之后锁定了7个稀土元素嘛，先从稀土讲起，后来又锁定了9个嘛，同时呢就公布了2025年的626 3号公告嘛。我想这件事情过去1个多月这里面强调了什么东西？第一个要严管，第二个要主审。那时候就走上了最近的这条路叫什么叫 validated 的 end user？这个翻译有人翻成什么验证最终用途，这是我认为是翻错，它应该叫做最终用途使用者 end user。对，谁呢？讲不好听，最后就是绕到就是谁会提供给美国。你看10月9号，巴基斯坦，我中国协助你结识，带着 PD-15去打击了印度，结果你竟然示好。10月9号，当15号去参加了这个埃及的这个所谓的以哈的和平会议，还推了这个世界总统，他认为来选和平奖，有没有？是这个是巴基斯坦总理，他带着参谋长去开了一个潘朵莎盒子，木盒一打开，老川弟，我跟你讲，金刚石这个技术中国来的，川普说哇，这是数十亿的宝藏，这不是出卖了中国，这个签约让中国非常生气。现在印度也卖，那表示什么？美国真的是还是霸主，还是有底气，拉帮结派。现在中亚很多国家还是听他，怕他了，讲不好听。但中国底气到了一定的时候，你就不是这样所以他今天叫做 validated 的这个 end user， 我跟你讲，这很厉害。这就跟当时的晶片，刚刚讲到锁喉那种高阶3奈米下的高阶晶片一样，锁这个华为，到你最后这个1%里面的外面所有东西钻不进去，无洞可钻。他们就要这样子，他最后会用，你知道，就像你寄东西的时候，你不是有那什么 code， 它可以电子追踪，你知道吗？你所有东西只要走到那边，你看你一个布袋都会被发现。我觉得这个是中国扣住它稀土，拿到世界权柄，就刚刚这虽然讲的。最后终极战争讲不好听点，高科技终极战争就是稀土，而且晶片打不过了。说不好听一点，晶片顶多让你的生活呢，在高科技之下稍微低一点的高科技这样就可以了。第二个呢，你讲它大豆，美国农民很可怜要卖不出去，5个月卖不出1颗大豆，终于先谈了一点，给你一点意思一下。要不然你这个票仓50万农民都不选你川普了，这的确可怜。而且讲不好，你出产31%，世界上。巴西38%，东西比你便宜；阿根廷13%比你便宜。我是为了你，我们之前的贸易的这个赤字稍微减缓，向你购买，你这样子对我，是不是到别的地方去买？不过当然，巴西的农民也现在拿翘，你知道，现在涨价涨很多，就看那大豆价格，很有趣啦。当然，这个 herding effect 都涨了啦最后我要讲到，刚虽然要讲到这个，我也是特别要强调，我跟你讲，企业有信用，银行有信用，最重要，国家信用很重要。很多的国家是慢慢没有信用，一个国家36兆的外汇外债，结果3个4个月变成38兆，那再到年底要变40兆的这个国家还有什么信用？有啦，美元霸权嘛，全世界只能用美元清算。重点来了，你发债人家还是买认购率三成，多3成。中国30倍认购率，多你10倍，怎么？你那算什么？你花人民币算什么？我发是你美元我用你的币值，用你的手，用你的东西来制造我的东西，我是把美元主权债券30倍认购率，这就叫做背后国家信用，叫超强信用。我们在财经系教财棒嘛棒的就是支撑 backup 的最主要东西就是什么东西？我们的很多东西都要 backup 的就是信用 credibility， 债信是我们讲债券里面最重要的一个东西。没有我看债券的利率的高低就跟你信用高低一样，为什么有分投资级非投资级？就是债信的高低来决定你利率的高低。所以现在已经比出了，即便利率一样，债信国家超强国家已经变成了我们的对岸，而不是美国。我觉得这个的未来真的非常有趣。所以从这个很多的地方来讲这最近的那个中美第5次谈判，我觉得他们的这个所谓的明争暗斗，他们不是休战吗？你说上面写假象，我跟你讲，根本就是假，从头就不是象，就是假。因为这2个国家，他们这个龙和鹰天上在飞的这个爪，军事已经软弱了，翅膀美元也软弱，而那个龙是越来越勇猛的时候的未来战场不知道，所以他们现在打的东西，我们只能看表面，面子是这样子都要做出来，里子其实我觉得都是假的。好，我们请严老师。我觉得最近我们看到就是今年一整年这个贸易战在一直在徘徊在我们这个上空
不愿意离去。那也看到就是这个川普在这个以哈战争上面取得了一个这个和平至少是停火吧。我们把这个军事冲突军事战跟贸易战来看，其实现在的贸易战也是有点类似，像是停火，但还不到停火我不晓得大家还记不记得，拜登那个时候在协调以色列跟巴勒斯坦的时候，他说来一个 pause 就让我们按这个荧幕暂停一下不是真正的停火。那我也觉得说，表面上看，大家以为今天这个美中之间的贸易战好像有一个停火，没有不是真的停火，只是我一再讲，他们两个都是觉得说，两个很强的动物互相咬到脖子之后放不开，但也打不赢，那就是暂时停住一下，然后可能慢慢退回去，重新整理一下。是这个就是一个 pause，这绝对不是一个完全的停火。那川普当然也要面对他国内还有一些议题刚解决完这个美国这个关门的问题，但是马上又有这个 Epstein 这个银媒的这个资讯要出来，那还有最高法院，我们还不知道会不会把这个关税判为这个违宪与宪法抵触，所以各个都要有一个 pause，所以才会有现在看见。可是你今天如果今天这个贸易战要彻底解决，就像我们今天去想象以巴冲突要彻底解决，那个是很难的。是这个双方两个国家彼此有矛盾有心结，那彼此都认为说今天是你造成我的经济大陆认为说美国好像不让大陆可以顺利的发展，那美国觉得说你占了我太多的便宜，那就好像巴勒斯坦跟以色列一样嘛，双方各有各的利益，各有各，所以你要达成一个永久的和平协议，我们真的很少看到。现在大概我至少在我研究这个国际关系里头，大概就是北爱算是还不错的了除了这个之外，很多都是签署了合议我自己在非洲看，所有的停火协议都什么都有人破坏，签署停火协议其实就是等着下一个破坏完了再签那我觉得这个贸易战也是一样大家好像尤其是川普川普一下又觉得你又不怎么样，然后他嘴巴又要骂开始又要改了，所以我觉得大概就是军事跟这个贸易的这个冲突都会有一个暂时停断的一段的时间，但是基本的矛盾还是存在。那我觉得大陆现在就跟刚刚我前面讲的一样，他好像找到了一些这个对日本来讲，他的战争这个实力上来了；对美国来讲，他有卡住美国咽喉的这个稀土，那就是看他要怎么样来使用。那我觉得美国现在开始觉醒了，包括我们看到就是美国这个财政部长贝森特也宣布嘛，在南卡会有新的稀土的这个这个厂出来，但是要追上大陆，我觉得还有一段时间。而且当美国的南卡的居民认为说，会不会有污染的情况，是不是愿意继续能够接受这个，还是一个问题。所以美国也在好整以待，也觉得说，哇，我可能忽略了我觉得美国忽略了大陆，跟日本忽略了都是一样，就是没想到这个敌手会这么快，这个速度太快了，他们调整的速度也必须要加快，否则的话对他们来讲都难以适应